大家好，我是陈信言。那我大概是在3年前的时候，那可能是第一次参加居里面黑客松，那时候我就去提了一个农业的字典的小专案这样子。那其实是在4年前的时候，我就已经离开台北，成为一个脱北者这样子，然后就搬到宜兰去。然后那时候就开始从事农业的工作，这样子，所以我现在是一个农业的研究者，这样子。好，那因为我时间不多，然后投影片有点多，然后我这一次不会介绍太细节，我以前做的专案内容怎么做到可以稍微可以用，我还是想要这次想要大会嘛，想要比较说一些心目中整个农业，然后跟公民科技的应用发展的生态系统这样子。那所以主题的话，大概两个层面先探讨，一个就是说，现在农业上，一般的小农到底会碰到什么样问题，对吧？小农的部分，那还有另外一个比较常规农业的话是比较大型的，那政府可能会比较协助常规农业的部分。那好，下一个 part 就是说，公民科技工具，就其实是我去学习农耕的时候碰到问题，那我们这个码农这样，怎么样？去做出一个可以让自己去使用的工具，这样子。好，那现在农业上，有没有看过新闻上一直有农业的消息出来？一个就是天气的灾害，那生产的过剩，那还有就是，你知不知道你的粮食？我们都不太确定说我们吃的东西到底，它的来源到底是如何这样子，对啊。所以我跳得很快。那在农业上就有一个叫CSA 农业，就是社群支持型的农业，如果翻译啦，社群支持型农业这样子。那它的这个是一个概念，它的概念呢说，我先讲它的来源，来源应该是日本那边，日本和欧洲发起，那比较盛行的时候是在美洲、北美的时候是比较盛行 CSA 农业这个部分。那它的概念就是说，连农场或一个地区型的农业生产的群体，然后他去供应他的周边，那像那个美国的话，他们就是他们的农场，那他会集结，像这边集结很不同的生产的作物，那他的供应链呢，就是在他周边比较，你一定会开车开很远才可以去买东西，对，那他送到那个市中心那边，所以就是从郊区到市中心，然后比较虽然它的运输的流程就不会非常远这样子，所以就是有点地产地销的概念，地产地销，所以它有点 C to C，可是 country to city 这样子，C to C。那这个生产者的角色，除了你是个人小农以外，那另外一个 C 的话，它有可能是合作社，小农集结就是合作社，所以打个广告，待会。闪电奖的时候，你们中午有没有喝到那个啤酒？有拿到那个啤酒的气泡水，那个就是合作社的生产者，他是一个管理员这样子，对，那他也会来分享一下他合作社的经营的经验。那 CSA 农业可以有什么样的好处嘞？第一个看一下有没有听过直接跟农夫买，直接跟农夫买这个间接的桥梁。那它就是确保一个说，农夫的生产是一定有人要购买的，不会说生产出来是浪费掉。是消费者跟农友之间的互动，在 CSA 那边在台湾比较有名的是新竹那边有个千甲农场，它是工研院跟千甲社区、千甲里那边。那千甲里那边是由原住民去新竹工作，然后那原住民他除了去做那一种劳力的工作以外，他平常还有在帮忙管理农场上的劳务。那他的生产的部分就卖给竹科，还有那个工研院那边的工程师这样子。那工程师们假日想要劳动的时候，也会到农场里去帮忙这样子。所以第二点或第三点的时候，就是消费者你可以确定你的生产来源是谁，这样子我们就不会特别去怀疑他，或者说不相信我们的食物来源这样子，那农友也会知道他的那个销售的伙伴，所以对生产上会比较相对更用心一些，对啊，因为他不会卖给陌生人这样。
那因为这样你的产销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很多东西持续性的循环，所以在运送上啊、包材上都是有循环的特性这样子。所以这个是 CSA 农业当初提出来的优点，可是要实做这个其实还是有很多困难的。虽然看起来这个是 很有好处，那困难点第一个就是我们农业产销不是一对一，就是我们 不一定只会跟一个人买东西，对吧？所以这个农业面是多对多。然后现在的消费模式固定，就是我们什么时候想储菜好像是看心情，对现在年轻比较新一代的来说，新一代的家庭，所以这样的消费模式不固定的话，会比如说农业农夫要生产的作物什么时候要，我没有办法好好的去。然后但是 CSA 农业在气候风险上一样要面对，因为它是户外的栽培，所以一样要面对着环境上的那个危害这样子。然后我看一下五六，那刚刚说农友跟消费者是有保持连结，但是渐渐的，然后也不是每个人，如果你有一个农场，那渐渐的不会说每天都是很勤劳，一开始可能很有兴趣，你常会去农场里这样帮个忙，可后续的话就会变成这个频率越来越少，所以农友的消费者去忙的次数越来越少，对啊，所以这个监督上就会开始有点脱离了，这样子，渐渐的 CSA 也会有点脱离的状况。那这个是我去年的，去年吗？去年还是前年的农田，这样。那这样就是一个多样性的种植，它左边是优点，它就是多样性的话，可以我们促进我们的生态平衡。对，那栽种风险，因为我们有很多种，所以不会同一个时间全部一次采收。所以它可以避免掉有时候我们这一期就完全被毁灭的状况这样子。那它总产能是相对的提高的，对，因为它循环的特性是非常快这样子。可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的管理难度是也是相对的非常高。所以我就用了我们科技的工具这样子。那其实不一定要科技啦，最主要是说你有没有这些知识体，和你有没有一些辅助的技术可以让你去协助你的管理。好，这边简单介绍就是我们今年到今年就已经完成了做在台湾很少，比如说你像茶台语这么少，像作物的话就是你想要种什么，你到底在哪里可以找得到这样的资料。那以前我们说也有农民力啊，可是现在的话农民力可能作物的种类并不是很够这样子。好，接着介绍这资料库的部分。那因为我对植物非常情有独钟，所以我特别喜欢收集植物的资料库这个部分。那国外其实做了很多，这边除了这个最右下角那个是我们后来取名的以外，那其他的都是国外的。但国外的资料库有碰到一个问题，就是它是英文名字，甚至有一些是学名比较多。那国外的作物有一些还没有进来台湾，所以在台湾就是你想要查询的时候是你也没有这个东西可以种这样子。那你看那个大陆中国那边的行色，这个也是碰到一样问题，就是它名字跟我们的台湾是不一样的。那在资料大数据的收集上，那最早的应该就是这个 GoStuff 这一个。那他当时也是一个自由软体的创办人，就是Ubuntu，你看那个桌面系统 GNOME 的那一个 GNOME 那一个，他的创办人他在那个应该是墨西哥，他种菜的时候，他也找不到他们西班牙那边可以种的作物，所以他就去跟这个 GoStuff 的朋友去联系，说有没有办法做一个我可以知道我的家有什么样的作物是这个气候区适合的，对啊。但好，这是我们做的改版这样子。那有什么样的差异？都是作物资料库，除了学名这一些是一样的。那再来就是我们的那个感测器的部分，我们是有加入感测器的部分，所以你的那个作物的生长环境记录是会更详细。
所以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是有列出生长温度，那现在还有就是你的降雨量啊、日照这些都有了，对，因为我们已经开始布建了维气候的工具这样子。那在下一步就是今年就是做了 NINE 的小帮手，就是我们把所有的开放资料、农业需要查询的东西都整合在一起，所以只要用 NINE 缺霸，那你就可以用发问的方式，比如说我要查询病虫害，为什么的南瓜的叶子白白的这样子，就可以跟我们缺霸问，那他可以直接搜寻资料库的部分，所以最近就是在做资料库正规化跟整合。那下一个就是做推播，我们去侦测那个天气的部分，还有我们的栽培上，你现在的这边看到吗？就右下角这边栽培的提示，之后是会用直接推播的方式推播到农友这边这样子，那它可以对气候的那个应变上可以提早可以知道，不会说最近有一个封面来，那我们农友不知道这个部分。昨天刚刚好就有一个朋友，他就问我说，哎，你的田里最近有什么样的东西可以采收？哎，我就拿出我的那里看一下，然后就开始可以回答这样子。所以其实农委会都有让农民有一个生产履历的系统，但是为什么，对啊，大家都不知道到底谁有种什么东西，所以生产有没有 open data 好像，对，没有办法那么快的去使用它嘛这样子。那刚刚说使用者会去看你的农场，这个是一个透明化生产的部分。那现在我们就是感测器，除了它记录我们作物的开放资料以外，那另外就是它对农夫的操作是有一个生产上的记录。好的，好，跳过刚刚那个部分。那产销连结，当我们种出来的时候，最后就是要卖得出去嘛。那原本的 CSA。我说稀土性有可能是农夫对消费者直接对应上，可是这个时候就我刚刚说的问题，就是他什么时候要什么东西，量很不一定，而且每个使用者和每个农友的接洽是多对多的角色，所以我觉得中间来讲就是你要存在一个新的，像日本就有直卖所，是农夫把你的菜送到中间去，那消费者再去直卖所里做采购的部分。那另外一种台湾还有叫那个集货的，叫什么？就是好时机，做集货的方式，有点像团购，但它有一个社区的，它叫类似班长的角色，那就管理你这个社区的消费者。那这个社区的管理者，他会跟每个农友接洽，这样子，去帮忙做团购的动作。所以在 Open Source 里面也有这样的平台，其实这个跟那个。像 Open Food Network 这一个跟 GoStaff 在国外就是蛮早就出现的这样的平台，那后来比较像的就是 Farmingo， 这个 Farmingo 它不是开源的，那因为这个是前台的是一个群社群的运作的农业这样子，所以在 Farmingo 上面就是它有点像 Open Food Network， 可 Open Food Network 这边是在处理粮食分配的问题，所以像我们的剩食分配这个就算这个食物网络在处理的，那 Farmingo 是说我们生产者要处理这种分散式的那个粮食是产销网络的时候，他要怎么样好好的管理他的农场，所以就有 Farmingo 这个出来了这样子。然后最右下角这个 CropSwap 这个，它是最近才开始在做这个软体的，那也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正就是我的那个 IG Instagram 上面刷一刷，他就突然跳这个广告给我这样子，可我太喜欢看那个人家种什么东西的，对 ，OK， 那这个是日本的 ，Terrafarm 是日本的，日本就最常搞这个就生产跟消费者连结的动作这样。然后很特别是左下角那个左上，这个是属于香港那边的农业的销售系统。那我今年刚好去那边做了这个拜访，去拜访他们公司，看看他们怎么运作这样的销售系统。可以在网络上看到他们，好，我不帮他们推广了，跳过一下。没有，就是他们的软体上是有一个 app， 那跟他合作有机生产者，那在消费者下单的时候，今天下单，那农友会收到，明天早上10点前采收，采收完成的话，他的物会帮忙去做
集货动作这样子。所以这就是在香港的农场那边这样子。对，有人去过香港吗？没有。有一个奇怪的街，通菜街这样子。这个就是那个空心菜，空心菜。所以它有很多街道名字是有点像空心菜啦，什么西洋菜，然后洗衣的这样子。因为那里以前是水田，就调查那边历史这样子，对啊，去做了一些探访，对，实书。然后这个就是 telephone， 就是说，哎，你可以知道你订阅的农友什么时候会可以采收什么样的东西，他可以预估你的生产的那个时节这样子，对啊。好，那我们的东西就是从生产生态，然后渐渐就传播到生活里面这样子。那这个不是 open source， 可是它有 API 嘛。那昨天有东坡老师他有分享这个怎么去用生产履历对应到你的食谱系统。那因为食谱系统它有标准的 schema.org 的标准，所以我们有一些栏位上可以去串联这样子。好，有人吃过咸派吗？咸派里面包的是什么呢？马铃薯，还有一些青菜。好，还有菠菜，没有随便举啦，菠菜这样子。所以菠菜其实是冬季的蔬菜。那在夏季你怎么吃咸派里面有菜呢？你到底要放什么东西进去？所以可以放苋菜。那我这个是有根据的，所以我在煮，我终于有人，因为我们对味觉有研究，然后终于去查这个，哎，终于有人提出跟我们一样的想法这样子。昨天在讲者晚宴里面去了一个 buffet 的，算 buffet 吗？ buffet 那种开放式取的餐厅，那他有一盘菜叫做芦笋这样子，有没有吃过芦笋？好，我们来抽奖，哪一边是芦笋？芦笋吗？芦笋，哪边？左手边，我的左手边，是芦笋。在那一盘菜里面，他就跟我说那一盘是芦笋这样子，我就有点怀疑，到底哪一个是芦笋？我去，我身为一个农夫，口袋放着一个芦笋，是蛮正常的吧，对不对？哎，右手边才是芦笋哦，它上面有这个头。可是我昨天看那一盘菜的时候，它就都没有那个芦笋上面的头，豆子四季豆或是长豆这样子，好吧，这样对粮食还是有帮助啊，就算了这样。好，所以资讯应用上还是可以去分析说，哎，你怎么样调整你的食谱，可以让那个产销的调节上，你不要一直都吃我们啊夏天种不出来或冬季种不出来的东西这样子，一整年都吃那个高山高丽菜这样子嘛，对不对？对啊，所以用资讯的分析，我们可以从风味轮或是对啊，你找那个食物搭配风味圣经啊这一种的，都可以找到这样资料。对，像这个就是 CSA 生产的极致模式这样子，什么跟什么作物共生会比较好。就是对啊，刚刚芦笋，现在是茭白笋的季节啦，茭白笋，对，想要来采收可以去我们田里就好了，这样子。好，那我们说开源专案到底有没有商业用途，或者说它到底有没有办法对民生上有什么改变 ？OK， 对啊，所以有人说这个要很久很久，那我们是希望这个不要说开源，我现在已经不会说完全你要怎么样开源，那开源意义到底是什么？就是要合作嘛，合作你才有开始产生对话。那对话以后，像我们有很多的贡献者加入，它可能不是持续的，可能是不间断的，这样你这个专案才能永续的下去嘛，这样子。所以我们希望定个三年，然后这个是不只是一个农业专案，是一个开放农业生态系，这样子是比较我在参与开源专案的这个对啊理那个想法这样子，对啊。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吃饭。所以你真的关注到我们粮食以外，那也是让，就是还是有很多吃不饱的人在这个那个社会上这样子。那我们也算比较幸运一点，就是自己这种的东西米是不太缺乏这样子，还不到吃土的状况这样子。我有研究过吃土，当时，没有吃土，他们怎么吃？去把土做成一个那个很像土饼这样子。涂的有点像那个印度烤饼那一种感觉，薄薄的，要烤过哦，那才可以吃，啊，暂时可以充饥这样子，看要不要试试看这样子，好。
好，这是去年已经做完了一些，还有正在做的开放农业的小工具。农夫不一定会用，可是我有时候来问问题的时候，我们会用比较科学的方式协助回答他们的问题，这样子。那让科技农业的东西可以落地是，就是我们社团是比较对在推广的事情，小聚嘛，跟农友一起分享的小聚这样子。好的，好，那希望大家支持。有什么农用的议题可以回传给我们社团，那请大家支持 GLINVIGO CF 咯，这样子，谢谢。